和后世的感觉完全不一样。难怪老师总说那个时代是特别的，任何神奇的事都有可能发生。特别？神话和历史的界限十分模糊，虽然留下了记载，可是太过于众说纷纭，更像是传说里的故事。那个时候的帝王和后世的不一样，被认为在于人神之间。所谓隔于上下，就是说他们可以沟通天地。天是指天上的神仙，地就是大地上的凡人。有些典籍也记录了天降神谕，然后人们遵照去做。遵照？我要是那个时候的王，可不想和高高在上的神仙有什么往来。一族是一族断，养人鼻息，朝夕可亡。你这么说也不是没道理。你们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声音？岑英，你待在这儿，不要走远。好，我知道的。太岁？什么？静云的佩剑，太岁。难怪刚才这把剑上大概也留有静云的意念。你可以把它取出来，毕竟你身上流着辟邪的血。什么意思？太岁在第二次铸造时融入了辟邪骨血，非人可遇。静云说过，若他死后无人能再驾驭这柄剑，便将他送去天禄城。我也没想到会在此处再见。非人可遇？那他？静云曾经落入魔域，在那里遇到了辟邪。那个时候他就已经接受了辟邪的力量。那再找个人这样做，岂不是也能成为太岁的主人？辟邪之力并非常人可以接纳，须得体质特异，且拥有对人族而言极其强横的精神与肉体。即便如此，静云在那之后因为身体的巨大负担，也注定比旁人早亡。静云是因为这样过世的？不，他是战死的。当时有魔族入侵人界，战斗很惨烈。世传轩辕皇帝同魔帝蚩尤与诸卢一决生死，从此天下大定。但其实在那之前的几年，人界就已经有了魔族的身影。之前遇到的镜原本也是魔域之妖，他们天生具有穿越空间的异能，所以才有了破镜之战。
我听说太岁是一柄有灵性的剑，甚至会让人觉得他有自己的意志。既然只有你可以听到那个声音，那么就是他选择了你。这个又是以昆仑玉打造的指环，注入了辟邪之力，能够令静云更好地驾驭太岁。你大概是用不上的。我北洛、云雾月，你们快来看，空间裂口。我刚把纸笔收起来，它就忽然出现了。云雾月，我感觉不到对面的气息，你呢？一样。我还没太明白这空间能力要怎么使唤。我们有没有可能自己找路去天禄城，再从那儿绕回人界？恐怕很难，魔域的许多空间相隔遥远，甚至并无通路。既然一时间也没什么更好的出路，那要不进去试试。这是杨平，真的是杨平，我们回来了。街上怎么这样冷清？是因为起雾吗？先回客栈。嗯，师兄一定担心死了。不对，我不会离开太远，你们可以照常行事，但要小心。总觉得又要出事了。北洛，你的剑是静云的佩剑，我听到了他的声音。啊？剑也会说话吗？难道是说让你带他走？哪儿这么清楚？只是一种隐约的感觉罢了。学妹，你是来找林大夫拿药吗？北洛，虽然我不赞成拿走古物，但如果是这把剑自己要跟着你，我还听说有些古老的剑上会附着各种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像是怨魂啊，过去主人的记忆啊。要是你也看到了什么，能不能和我说说？你想的也未免太远了吧。镇上唯一的客栈被人包了，林子里的雾好大，什么都看不清了。哎呀，掉歪了！你笨了，让我来。小姑娘，你做什么？咱们客栈这几日被贵人包了，不能随便出入。啊？那我师兄还在里面，
还有一位姓葛的长辈。肯定走了吧？为了把地儿腾出来，所有的客人最迟在前天都离开了。前天？你没记错吧？没啊，那天不是白露吗？我记得可牢了。白露？不对，白露已经过去七八天了。小姑娘，你这日子过得可是糊涂呀。伙计说的没错。贝洛，你瞧，太奇怪了，我们在魔域明明只待了一天不到，哎，指针怎么不动了？我们真的在阳平，或者说还是当初那个阳平啊。就说魔域哪有这么好心，直接给人一条大路。那这到底是什么地方？难不成时间倒流了？再四处走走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古怪。你身上的食物和水够几天的量？水我之前在鼎湖的时候又装了一些，省着点五六天总没问题。还有这个博物学会最新研究出来的吃一块管饱一天的小饼，是上回去淮安分会时那边的会长送给我的，剩下的能撑七八天，就是味道不太好，你要分点吗？不用，你省着吃，我和云无月十天半月不吃不喝也无所谓。哦，可惜这种小饼没办法做出很多，就算在学会里也是个稀罕物，不然能拿它救多少人呀。好困啊。客人您想要啥？提你小娘子好福气。我见过的于小娘子的未婚夫婿，相貌不错。这位小姐好生面善。于小娘子，你上回卖给我的几条帕子绣得可真好，那上面的花儿跟活了一样，什么时候再给我一些啊？这个月应该还有两条。那行，好了的话你尽快来张家跟我招呼一声。我知道了。奇怪，之前闲逛时经过这家，那姑娘说她不再绣花了。城郊有大雾，被什么东西挡住一样，没法过去。师兄，葛先生和他的随从，还有黄金飞天鼠都不见了。明明白露已经过去七八天，伙计却告诉我前天是白露。还有，余家那个姑娘说不再绣花了，转眼又卖帕子给别人。好多奇奇怪怪的事。不如去余家再探查看看。要不我跑趟客栈，或许还有什么线索留下。一桩一桩事来，大不了晚点再一起去客栈。怎么总有燕子在飞来飞去啊？请问有人在家吗？有人在吗？哎，怎么回事？
没人。要是出去了，干嘛不把门锁上？不可能，幻觉。你是不是发现了什么？我们跌入了幻境。虽然不是真实，但也不是寻常所说的幻境。如果我料想的不错，这里应该属于某个人的意识。意识？想法？有许多不同的说法。我曾经遇到过完全栖身在这里的种族，他们把这里叫做乾灵境，而乾灵境中经常会出现梦境。你的意思是有人在做梦，而我们莫名其妙跑到了这家伙的梦里？我甚至怀疑不只是一个人的梦。等等等等，如果进到了别人的梦里，那我们自己又变成什么样了？身体还在吗？还是跟患了灵魂症一样？我们也在做梦，可是我觉得自己很清醒。那是不是等睡醒了就会离开这儿？发觉还在鼎湖，总不会鼎湖也是一个梦吧？在鼎湖我没有感到异常，进入阳平之后才隐约觉得有些不对，所以我想跟着那只燕子寻找线索，可惜它后来消失了。不过在这里待得越久，能感受到的就越多。到了刚才那扇门前，我几乎可以确定我们身处梦中。谁能把我们带进来？无法断定。这里非常奇异，梦中的事物通常千变万化，转瞬即逝，而眼前的梦却超乎寻常的稳定，已经形成了玉。我还从未见过这样鲜明的玉。玉主也就是做梦者，他的精神力可能极度强大，亦或有其他外力维持住了整个玉。但无论如何，既然有异常之处，我们恐怕不会自然行转。就是说被困在这儿了？待我伤势完全恢复，应该能带你们一起脱身。在那之前，只能寄望于其他线索。既然这样，你和岑英要不要找个安全点的地方休息？刚才那只驼队我想跟去看看，不知道是假的还是跟我们一样的倒霉鬼。一起去。乾灵境中耗去的是精神力，即便静止不动也难以减少太多消耗，何况对我而言，在这里伤势的愈合已经快了许多。你别勉强就行。Thank you.
这些都是假的吗？不是假的，小心引战。听说魔不一定会有身体，也有一些魔能让精神脱离身体，或是在两者之间随意转换，所以只要是精神就可以出入别人的意识。人在清醒的时候，乾灵镜对于外力的侵入会十分抗拒，做梦时则略有松懈，且魔的力量迥异，并非每一种都能进入乾灵镜，妖族和人族中能够做到这一步的就更少了。若无特殊情形，也只有已经成为玉的梦境才能让别人在其中停留一段时间。照这么说，这个梦里其他的人岂不就危险了？万一这些魔也袭击他们。之前北洛和我说过一点魔玉的事，但那个又跟鼎壶不太一样。因为魔玉有许多不同的大小空间，其实常试也一样由无数空间组成，有十大洞天、七十二福地，人族建立过数代王朝的神州沃土，还有许多不为人知的秘地。而在魔域，这样的地方只会更多。常试是指人间吗？嗯，天地人三界合在一起称为常试，魔域也不过是常试的说法。其实那里不只有魔，也有妖和兽。说起来，天路城也算魔域里单独的一个空间。不，天路城、光明野，还有光明野的外围都在同一个空间里，只是被辟邪利用某种方法造出了假象，似乎彼此之间有所分隔。是海，沙漠的尽头连着海。之前的驼队，他们要走到月亮上去了。
哎，踩不到这上面，难道是我太重？可骆驼比我重多了，这哪能较真儿？除了月亮那儿，好像就没有其他路了。这个海滩肯定有不寻常的地方，自从到了这里就再没遇上过。被你一说真是这样。有鲛人，不晓得他们会不会理我一下。要不你试试。喂，晚上好。看我了，看我了。我有那么可怕吗？怎么都走了？我们上不去月亮，先在这里等。等什么？周围有精灵族的气息，或许正是那只驼队。如果的确是他们，总会再次现身的。这些人什么来头？我说过的，栖身于乾陵境的一族。灭身祭灵是上古时的修炼之法，专注于锻炼人的精神。寻此法者，终将彻底舍弃肉身，只以精神的模样存在。这天底下真是无奇不有，就像老师说的，古人有很多地方比我们还要厉害呢。从鼎湖开始，你的妖力和剑术变得跟之前不太一样了。哦，怎么个不一样法？妖力增进了许多，似乎一时间打破了某种禁锢。至于剑术，不是你原先所用，也不是天禄城的。有什么不妥吗？我只是觉得你初学天禄城的剑术，是否应当先完全参透？我为什么要一板一眼去学那玩意儿？你说过，崆峒山的仙人曾经称赞缙云剑可灭万法，那个仙人就是广成子吧？庄子里提到过，皇帝去崆峒山找他求仙问道。的确是广成子。既然仙人不是什么无名之辈，加上你也称赞过缙云，那缙云想必是有真本事的。他留下了给天禄城的剑法，可他是宗师之剑，于他而言，用什么兵器并不重要，只不过刚好选择了用剑。剑法也好，刀法也好，世上怎么会有方法这玩意儿？因为除了传承之外，还要用他们去指点不同方法的那些人。但真正的宗师，却不会拘泥于任何已成之法，而是从心所欲，依缘就放。所以，缙云做的我做不得。你说的没错，是我囿于成见了。不过你怎么会忽然想到这样？因为之前想的太简单了吧。我知道你和玄哥有约定，也知道你是个死脑筋，但我还是想问问，如果有一天再遇上危险，甚至危及我的性命，你能不能不要管我，自己离开？
我不能答应你。果然是这样，那我更要跨出这一步。我以为即使只用老师教我的剑术，即使不能使用太多妖力，也能解决所有的问题，每回都是有惊无险，更让我觉得自己才是对的。玄哥的安排惹人厌烦，但是如果没有你，我大概已经化成灰了，连自己的命都保不住，还要拖累别人。我是有多骄傲，多清高啊！现在想起来，只觉得可笑。所以，等着我下回护住你吧。我。你不是野妹，为何要同这种妖物混在一处？你们这种偷偷摸摸动手的，也有脸面指教别人？你知道些什么？野妹当初杀了多少祭灵族，我的好友，我的妹妹都……住手！你敢？既然不顾一切偷袭，不就已经是生死自负吗？是你先进到这个梦里，难道最近的古怪不是你搞的鬼？我们只是误入。一只野妹，叫人如何相信？这是怎么了？你们未免太过莽撞。眼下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魔族来袭了，随我去高处。是。这些落雷可以阻挡他们一阵，或许还会有更强的敌人出现，恳请几位与我们一同守住摇曳湾。我说，你们找人帮忙的法子，会不会太别出心裁了点？方才确实是无礼了，请你原谅。我叫风里霜，是祭灵族的族长，我保证，族中绝不会再做出无故冒犯之事。小心一些，这个比之前遇到的都要厉害。
族的人受伤了。你的伤也没好，不要硬撑。伤也没好，不要硬撑。受伤了。受伤了，你的伤也没好，不要硬撑。
族的人受伤了。纪灵族的人受伤了。你的伤也没好，不要硬撑。受伤了，你的伤也没好，不要硬撑。
族的人受伤了。你的伤也没好，不要硬撑。
给我退！多谢几位不计前嫌。这是有人想用灵力唤醒我们，是不是又有什么不好的事了？我们几个的身体还在鼎湖，是好是歹有机会都必须出去，否则只会更糟。我可以和这股灵力里应外合，暂且别过，我们或许还会再来。醒了醒了，师弟，我就说本门的法术还是有用的吧。我们醒过来了。嗯，美人姐姐，嘿，不枉费我辛辛苦苦护法，还得帮着驱赶周围的怪物。那就多谢了，不过你们是谁？在下长臣，这位是我的师兄林星剑，我们都是星宫陈毅社的内门弟子。星宫陈毅社，庐山上萧峰的那个？对对对，你也听过我派大名？我只是在博物学会里看过记载，据说星宫陈毅社的内门弟子都是厉害的阴阳家。你是博物学会的人呐？我跟你讲，师兄，正事要紧。其实是这样的，前些日子我梦见星坠于野，预感有大灾降世，于是下山寻找止灾之法。卦象告诉我，破局之机就在此地，想必便是你们了。详细情形不如等离开以后寻个地方细说。太好了，你知道怎么离开这儿？什么？你们没办法吗？为什么我们一定要有办法？你们俩又是怎么进来的？我用了师门里的一张符，星宫陈一社就两张这种符，
听说是用王弼写的写画的，师父把其中一张给了我，你们知道这玩意儿有多稀罕吗？既然这样，你干嘛随便用掉？我刚不说了吗？我卜了一卦，发觉这里有很大的机缘，想着绝不能畏首畏尾的，不然根本到不了这儿啊。师兄，我早跟你说过，行事不可如此草率。不，我不会弄错的。难道我们就这样被困住了？唉，好不容易下山一趟，好吃的东西没吃够，好看的姑娘也没看够，亏了，这下亏大了。你咳也没用，我们都要一辈子待在这个无聊的地方了，还不许我嚎两声吗？吵死了。走吧。北洛，你太厉害了。得救了，我就知道卦象没错。真回来了，这一招你是从哪儿学的呀？要怎样才能学会？大哥，透露一下嘛，别这么冷漠。师兄，哎，那个美人姐姐呢？她没有跟过来？师兄，对了，还有一件重要的事得告诉你们。什么？其实除了你们几个，杨平也有一些人古里古怪的睡着了，怎么喊都喊不醒。我让师弟师妹们御剑去附近的城镇看过，其他地方倒是没什么异常。那我们赶紧回去吧，我担心师兄他们。